我们全世界各地的这些念佛的莲友们，大家早上好，阿弥陀佛。利用今天早上师父跟各位来介绍莲池大师。莲池大师是我们净土中的第8代的祖师，他学问好，修持高，境界呢特别的美好，而且他很有内涵，非常有深度。他悲心悲愿又很强烈，所以他所讲的话，我们应该要好好的敬重、恭敬他、尊重他。各位，这个是非常难能可贵的。莲池大师他说：“但持佛名，只要你修持佛名，也就是抓着，把阿弥陀佛的名号一直紧抓着不放，就叫持嘛。我就这念念不忘，我的心中在想佛，我的嘴巴在念佛，我的耳朵在听佛。你看。”但持佛名，你只要修持，把这个佛的名号，就是阿弥陀佛，好好的用功，即为多善多福。就是你这个人为念佛的人，他是一个多善根、多福德的人。你的善根非常深厚。什么善根深厚？你跟佛的因缘特别殊胜。你多福，这个因为名号里面有无量的福报、无量的功德，所以你只要一念佛，你福报就增长了。所以叫多善多福，可谓妙中之妙啊！微妙当中最微妙的一件事情就是什么？就你没有办法用我们的言语来形容它，来表达它，这个叫做妙。你念佛，你不知道这里面有什么特别利益，你不清不楚，但是无形中它会给你运作，巧妙的安排，妙，太微妙了。玄中之玄，神奇当中最神奇的事情，你没有办法用我们的智慧去猜测、去判断、去分析，甚至于我们没办法用科学来证明。是玄了，太玄了，太玄才叫神奇吧？你看，很多人业障很重，你用什么医药啦，用什么高明的医生啦，来给他调理，不产生任何力道，没有作用。但是你在念佛的当下，无形中他给你转业啊，光明呢一直普照着你，所以你有身心会这种自在。很轻松，无挂无碍，而且业障很慢慢的消除掉。所以你看，这个是玄中之玄，进而复进呢，就快速捷径，走最快的道路，是最快的道路当中更快速的方法。6度万恨，佛陀告诉我们，你要成就菩萨道，一定要修6度万恨，就是各种法门。不管你修什么持戒、精进、忍辱布施，修什么法，但是法门很无量无边。而专持名号，如果你专心了，就是很虔诚、很恭敬，你来修持这个南无阿弥陀佛的名号，这种种的功德摄无不尽，所有一切的功德。在人世间里面，你所需要的智慧啦，在福报啦，你希望全家平安啦，你希望所有功名利禄都能够随心满愿，这些种种的你要修持的功德，摄无不尽，全部都包括在里面，无不尽，没有一个遗漏掉的，都包含在里头的。而且是没有一点点闪失的，所以各位，你看，原来持这个名号，你本身所求都能随心满愿、吉祥如意。哎呀，原来名号就是这么殊胜，名号的功德是至高无上的。莲池大师来介绍，以他境界的修为来体会到阿弥陀佛这种大慈大悲，他这个名号的愿力，透过这个名号，让我们众生可以依靠。哦，真的是我们太感恩莲池大师了。以他这一种修持的境界来观察、分析、判断，说名号里头隐藏着这么无量无边、无穷无尽的功德，让众生一称念，这个功德就没有条件的回施到我们众生的身上，所以我们永远感恩不尽啊！阿弥陀佛是我们慈爱的父亲，我们一定要往生西方极乐。我们好好花开见佛，在身边好好听经闻法，然后能够明心见性，能够开悟正道，各位对不对啊？所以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念佛。这句名号是我们众生唯一的依靠。
唯一的依靠。感谢大家，南无阿弥陀佛。